朋友们还在愁娃娃机没人玩营收上不去吗？试试爪大师新出的小象套圈圈玩法，保证让你的机器秒变店里的吸金王。投币就能操作钩爪抓圆环，钩爪会自动把圆环送到平台上。套中立住的圆环越多，能兑换的奖品就越丰厚。这种既考验手速又充满惊喜的玩法，顾客玩一次就上瘾，回头率直接拉满。别让你的娃娃机再吃灰了！私信主播了解改装详情吧。